詹婷告诉你，为了要不要提供个人的资料，苹果公司杠上了美国联邦调查局的事件越演越烈了。由于果粉力挺，苹果公司感觉它有了民意的后盾，一交手似乎就占了上风。不过呢，个资跟国土安全到底哪一个比较重要？这个个人隐私的保卫战，请看我们的分析报道。一封洋洋洒洒的苹果声明信，最近把全美 iPhone 手机用户吓了一大跳。因为内容强调，美国联邦政府考量国土安全，已经透过法院下令，强迫苹果公司解开2015年加州圣伯纳蒂诺枪击案中死亡枪手的 iPhone 手机资料。结果让执行长库克认为，有必要以保护手机用户个资为第一优先，而拒绝解锁。消息一出，马上引发美国民众一片叫好。我觉得苹果的做法是完全正确的，因为他要保障的是普罗大众的这样一个权利，也就是宪法所保障的权利。苹果的做法是对的，我认为可以保护那个消费者过那个私隐。有些事情是不能有一次的，因为权利这个东西你是没有监管，而且你也不知道后面会不会用，所以这个后门是一定不能开的。企业杠上政府，高科技对上国家利益，到底谁大？全美各地的民意纷纷表态支持苹果各自第一。来势汹汹的民意不到三天，甚至逼得政府龙头白宫不得不正式出面解释，说是苹果扭曲内容，因为联邦调查局的要求根本不是要开后门。They are not asking Apple to redesign its product, or to create a new backdoor to one of their products. They're simply asking for, something that would have an impact on this one device.不是开后门，那到底是什么意思？看着白宫新闻发言人无法自圆其说，回头再想想库克信中声援2013年叛逃香港的美国国家安全局雇员史诺登所爆出的临近计划，显示出美国政府曾想监控全民的情况，让许多美国民众感到不安，甚至连全球防骇客专家也跳出来，在主流电视台 CNBC 访问中直说要帮库克解围。You say you only want it for this one telephone? Perfect. Give me the telephone. I'll tell you exactly what's in it. My team and I. Any team of great hackers can do that.然而冷静想一想，库克的坚持一定对吗？面对本土恐怖分子威胁，包括孤独狼式的自杀攻击，政府难道没有权利查这些人的手机讯息吗？一部分的美国人，下从一般市井小民上到总统候选人，可不以为然。First of all, Apple ought to give the security for that phone. Okay. What I think you ought to do is boycott Apple until such time as they give that security number. 我认为一旦有人牵扯到犯罪了，而且证据那么明显的情况下，他涉嫌犯罪了，苹果就应该协助司法调查。面对法院命令的最后期限，26日星期五，苹果公司似乎很难改变态度。而各自对上国土安全，强大的加密技术对上政府公权力，后续仍有许多变数。然而，更值得关心的是，一些电脑专家也反问：苹果行销策略成功的同时，你真的相信美国政府没能力破解手机内容吗？东森新闻李仲尧、叶宏志在洛杉矶的采访报道。